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王俊杰，有土是有财，控摇韩瓜西。还有7天，我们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带着最开心的心情，要迎接你，一起来跟我们享受音乐的幸福与感动。还有7天哦，大康闹，你最近都没有练，对不对？各位朋友们，还有7天，大家记得来这个歌演唱会，希望大家不要错过了，这个演唱会是非常重要的，一起来爱台湾，好吗？谢谢。后手搁剩7天，后手搁剩7天，你若无会，你会后悔。还阁有7天，哇！迄天你一定爱来哦。都1礼拜7天，就是咱演唱会开始啊，准备好。还剩下7天，听说票快要卖完了。还有7天，紧去买票，要卖完了呢。